2016年度压轴大戏《让爱飞扬》，让您目不转睛。爱情总在误会中来敲门，酸甜苦涩的青春滋味。他就是传说中的马路三宝。你说什么？你有看到那色眯眯的家伙没有？让姐姐好好教训教训他。我好痛哦，这是哪里啊？起来了。三宝美女荣浩云，魔鬼教官的掌上明珠，只想工作不谈感情。怎么会在这里？我来这里拍照做功课。就算我这么喜欢浩云，我就不能追了？我不准你伤害他。翱翔哥跟月峰哥，你会喜欢谁啊？爱情却在毫无防备时天然降临。今年冬天圆梦首选，让爱飞扬。